最近就简单吃点。哇，有点烫，看看肥不肥这个小龙虾。不、哦，不、哦，哇有点烫。哎呀，哎呀，哇，全是膏，今天这个龙虾赚到了。哇塞，全是虾膏，蘸点小蘸料。这么大个龙虾一口就没了。嗯，太香了。把这个膏也给它搞掉。哇，这都是虾脑和虾膏。这是最精华的部位，看，嗯，再来解决鲍鱼，哇，哇，这个内脏是绿色的，绿色的内脏，内脏一定要摘，内脏有点腥。嗯，哇，还剩两钱呢，后来浪费了。猴哥，这样给你，吃吧，别不好意思，咱们咋的呀？